把这部分稍微再做个 ending 那最后其实我干脆把这个名称这个串列名称取名叫 scope 好了，这样等一下就基本上就可以直接拿来用了。也就是说我刚刚是直接输入了，现在就变成说我就直接把这个 scope 拿来用，后面其实就是有几个学生总分平均最高，其实都会列出来，只是最后。 这个问题是输出的话，它里面是全部都放文字，那我怎么把它转型呢？有没有？那如果之前如果里面只有一个数字，那我可以直接用 int 转，但是它如果里面很多个的话，那我势必需要把每一个抓出来，然后转完型之后再存回去。可是要怎么样做到这一点特别注意底下可能需要写一个回圈。 也就把它每一个都读出来 ，for i in range， 这个 range 的话呢，范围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不知道多少个，但是我可以知道说 len 这个 scope 里面的总共几个，那我就直接放在这个里面就可以了。就是这个 range 的话，预设从0开始，所以0可以不要打，我刚刚讲过。那 len 的话，比如说它里面有10个的话。 那编号一定从0到9，所以刚好是 len 的前一个，有没有？所以其实这边你可以放 len 这个串列里面的个数 ，OK 哈，Enter 一下。那如果我现在要把它全部抓过来，把它怎么样转型再存回去的话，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特别注意，里面的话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把 scope 第几个的话。 中括弧里面放个 i 就可以了，后面加上等于什么呢？把这一个一样再复制一个，前面你就是加一个什么转型的，比如说我要用 evil， OK， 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呢，比如说我今天一定从 i 从0开始，那就抓到98分，对不对？98分的话呢，我就把 这个98分的资料放在这里，因为它是文字。经过 evil 的话，放过来的话，它就变成9，因为经过它嘛，它就变成什么？没有，就变成数字了，变98分。98分存回来之后，变98了，也是没有前后的单引号的。这个意思说存回去，所以后面东西把它存回去，就盖过去。所以这个动作做完之后，里面的资料就变成98了。 的数字哦 ，OK， 那当然呢，我们这个 i 的值是从0开始，下一个1嘛，一直到 len， 所以其实说全部跑完之后，每一个全部都帮我转型了。那我怎么知道有没有转型成功？其实最后呢，我再 print 一次，那我们两个比对一下，有没有？这个第一次上面是文字，下面是不是数字呢？执行给各位看一下。 有没有发现差别？马上看出来，有没有？上面的话是文字，下面的话呢，马上全部都帮我转成数字了。那你想说，老师为什么这么麻烦呢？为什么不能一次转啊？没办法，因为它里面就这么多个，那你势必就什么，必须要一个一个把它读出来，转型完再存回去。OK， 所以串列有时候比较麻烦一点。但这个也没有办法，因为它不是放一个资料。 好，那如果说我知道之后的话，那我可以怎么样？这个 print 可以拿掉了。后面其实跟各位讲一下，底下我们不是有注解掉，对不对？其实底下这些就可以把它恢复了。但是恢复的话，你会发现因为这边已经有个 scope 了 ，scope 里面已经有东西，所以这个就不用再出，就不用了。所以这个可以把它 delete 掉。那 total 要留下来。 in scope 也不用了，因为我不需要让它输入了，所以 in scope 一直到 while break 有没有这一段程式呢？也可以把它 delete 掉。然后这个 print， 刚刚输入部分都可以把它全部删掉，也就是只要留下什么，留下 total 等于0吧，因为待会会用到加总。好，这样的话基本上我们就完成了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所以主要是这一段会比较复杂一点点。 就是用一个 for 回圈把每一个值调出来
转型存回去。OK， 写法是在这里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是最难的。啊，剩下来的话就是把一些不需要的删掉。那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里面到底有几个学生执行，然后总分平均最高最低有没有？这个就是他全部的成绩，转型完的，总共有12个学生，总共的分数就上，把它加总起来，平均取掉小数点第二位，好，然后呢，最高分就是98分。最低分的话就是35分，应该没错。OK， 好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所以以后哦，通常啊，当然是外部读档比较多，可是读进来的话哈，可能还要再确定一下，说读进来的是不是一个数字，否则没办法加总。OK， 好，所以一般的话会从这边做转型。好，啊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啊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也有把那个最后完成的这个程式啊，基本上也有把它放在这个步骤二，就是在第四页这边有个步骤二，读取档案到串列哈，并计算结果这个部分。哦，这边其实写的都差不多，跟刚刚我写，主要是我有把刚刚转型这部分哦，比较容易出问题的，有用那个粗体字啊，并且用黄色的底色把它加粗了，所以其实这一段如果你可以跨得过去的话，那基本上哦，以后就照这样写，哎，就 OK 了。好，那最后底下我们其实就是可以怎么，把这个结果给 print 出来，你会发现里面确定就是都放数字，那就不用担心说你还会有那个形态错误的问题发生啊，所以底下哦就可以马上算出几个学生，然后总分多少，平均多少，哦，然后最高分、最低分等等，哦，相关的这个讯息，哦，在第五个单元的第四页这上面都有，哦，所以可以参考这上面的程式，哦，试着打打看，哦，啊，一样啦，如果可能时间比较不够，不到充裕的，哦，或者打字比较慢，你可以先拿程式先贴没关系，哦，但是哦，切记啦，回去可能还是要找个时间嘛，自己把它 delete 掉，重打过一遍，确定是你是可以把这一段理解，而且正确的把程式打出来，那今天的话大概原则上，我们就是讲到第五个单元，那下一次上课的话一样，其实这第五个单元 最重要，但是也是最难的，那后面的话我们还要再练习，就是如何把外部的一些档案再把它读取到我们的 Python 程式做后续的应用，哦，比如说后面我还讲一题啦，比如说把那个外部的会员资料读进来，哦，啊，读进来当然很多可以做的事啊，包含就是怎么样做这些资料读进来之后，我要做相关处理的话要怎么做，底下当然回去的话可以再试试看吧，OK， 然后